今天这个事儿有点匪夷所思，一个警察未经允许，没有搜查令，私自闯入别人家里，还打死了人家的狗。这还不算完，随后又叫一堆人来，把这家搜了个底朝天。大家是不是觉得这家人又得得到一大笔的赔偿？涉事的警员不说坐牢，起码工作肯定是保不住的。诡异就在这儿了。警局的调查结果是，警员没毛病，短短2个月复职，而且调查过程完全保密。幸亏人家有监控，事情有了纠缠的空间。4月8号这天上午，韦克县一名副警长到罗利市布里格斯家送一份关于信用卡债务问题的民事传票，这只是一份普通的法律文书，不是搜查令。副警长拉开防风门，敲门自报家门，里面没人搭话。副警长像是感觉到了危险，突然把枪拔出来，又稍微观察了一会儿，还是没动静。副警长进去了。副警长的报告上说，当时门是半开的，里面有灯光，自己敲门喊话也没动静。他担心有人入室盗窃，又或者房主已经被打晕，需要紧急救助。出于警察的责任，他必须要进去看看。但奇怪的是，副警长进门之前报告调度中心不需要增援，他自己先处理。如果真有盗窃或者更加危险的情况，应该叫支援快点赶到才对。从副警长进门的那一刻，房子里的狗叫声清清楚楚。可后来当主管问到这一细节的时候，副警长是这么回答的：副警长没有开随身记录仪，我们无法知道副警长在房子里看到过什么，除了狗叫声，还能听到副警长自报身份的声音。里面应该没人。大概过了1分钟，突然传出来几声枪响。短暂的静默，里面再次传出副警长的声音。依然没人吱声。只见副警长推门出来，配枪入套，大步走下台阶。刚刚那几枪，副警长全都打在屋里唯一的活物——一条8岁的马犬身上。开枪之后，副警长没有对狗进行救治，没有叫救护车，更没有试图联系这家人，自己进了后院，枪再次上手，搜查了每一个角落，还是没人。幸亏没其他活物，照这架势，有其他活物也会没命吃午饭。其实家里就只有一条狗和几只猫，男主上班，女主出差，4个孩子全在学校，家里没人。等副警长再次进入监控范围，又是从房子正门走出来，可见副警长是从后面又独自返回了屋里，不清楚他要干什么。这次出来，副警长打电话给调度中心，叫了一队人过来，大队人马赶到，副警长带领又一次进入房子里。这次其他警员开了随身记录仪，房子很大，里面很乱，像一副遭了贼的样子，洗衣机还在工作。这些人只顾搜查，房子里根本没人，唯一的活物已经吃了副警长的花生米，只有出气儿没了进气儿。这帮人没一个想到要对狗施救。房子里没有搜到什么，副警长又带大伙进后院，不清楚副警长在找什么，还是想证明什么。后院他已经来过，房子里他独自进去过2次，直到现在依然没人尝试联系房主。在没有经过允许，更没有搜查令的情况下，这堆人已经对布里格斯家里里外外搜查了几遍，结果当然是什么都搜不到。反常的是，这堆人又全都返回房子里，随意的像是在自己家。直到一名主管赶到，副警长汇报说，因为房门半开，他担心有人盗窃，所以进去查看。中途狗扑过来咬他的腿，所以开了枪。之前并没有听到狗叫声，可明明监控里的狗叫声清清楚楚。法律规定没有授权，非紧急情况，警察没有搜查令不得进入居民家里。布里格斯一家认为副警长就是非法侵入，只是自己没办法自圆其说，才编造了一个担心有盗窃发生的理由。没有呼救声，家里2个大人要工作，还有4个孩子，乱才是正常的。只凭房门半开，不足以满足紧急情况的条件。再说，布里格斯坚信自己出门的时候房门是关上的，监控虽然拍到，但这个角度确实无法证明房门是关上的。警局调查2个月，通知布里格斯一家调查结果，副警长没问题，官复原职，恢复工作，调查过程保密。布里格斯一家非常愤怒和失望，聘请律师对警局和副警长本人提起诉讼，包括失去狗的损失、心理创伤赔偿和非法进入私人领地的惩罚性赔偿。这种官司一般没个几年也出不来结果。以我一个非专业人士的看法，这官司就看法官在不符合紧急情况、非法闯入和副警长认为有盗窃行为，两者之间会倾向谁更多一点。副警长说自己没有听到狗叫，会对他非常不利，可警察有豁免权。如果法官认定副警长在紧张压力下判断出现偏差才进入房子里，那法院很可能会撤销对他个人的诉讼。即便布里格斯家的官司打赢，可能也赔不了几个钱。在北卡罗来纳州，狗还只是被认定为个人财产，这意味着对狗的赔偿也仅是狗的市场价格，外加一点丧葬费。至于精神损失，除非能证明副警长是故意而且是恶意的，不然很难获得巨额精神抚恤金。所以这官司庭外和解的可能性最高，警局象征性赔点钱，签个保密协议，双方罢战。这只是我的猜测，欢迎大家说出更加专业的预测。